早安，大家。老师请我再重新，做给大家看。那我今天早上先分享我吃一餐，一天一餐的食物。早上我起来的时候，第一件事情我吃的是干饼、烤饼，然后这些，就是这些，我不知道怎么讲，是 nuts， 就是 walnut， 三颗 almond， 四颗。这样子，然后烤饼，然后吃完之后呢，我就会就是我今天有两碗果条，但是没有水的哦。然后再来就是菜和三个蛋，然后再来，这是我跟我先生一人一半的，就是其实是那个芭乐。两个就是一人一个这样子，但是芭乐有两种，然后这个，然后龙眼一人五颗，然后这个叫什么 ？lembu， 就这样子，那这个一人一半，这是我们早餐，不是早餐啦，一天的食物是这样子。那我等一下再分享我怎么样。怎么样维持我的身体正常？